胆囊切除后，那么胆管是否能够代替胆囊的功能，来储存这个胆汁？那么我们说呢，很多胆囊炎啊，重症胆囊炎的患者啊，或者是胆结石的患者啊，那么他选择了这个胆囊切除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来了解一下这个胆汁分泌的过程啊。那么胆汁呢，它都是从我们的肝脏啊，肝脏分泌的出来啊，左肝内胆管和右肝内胆管啊，两只胆管分泌到我们这个胆囊这个位置，然后呢，到胆囊里面啊进行储存。当我们有胆结石或者重症胆囊炎的时候，把这个胆囊摘除了，肝内分泌的这个胆汁啊，它会怎么样啊？它就没有了这个储存的地方，它就会直接啊分泌到这个我们这个十二指肠内，来参与这个食物消化。那么我们知道，我们这个胆囊是在什么时候分泌胆汁的呢？是在我们进食之后，然后胆囊收缩啊，然后呢把这个胆汁分泌到这个十二指肠来帮助我们消化。那么当胆囊没有的时候啊，胆汁呢就没有储存的地方啊，它直接随时分泌啊，随时就进入我们十二指肠啊，不管你进不进食啊，它都会啊分泌这个胆汁。所以说这个时候呢，有可能会引起胃肠道的紊乱。对，就是我们看到有很多患者啊，在胆囊切除之后，这个大便总是稀啊，总是不成形啊，胃肠道功能紊乱。那么有的人说，这个胆囊切除后啊，又有新的一种代偿机制啊。那么这种说法呢，也有啊，也有，就是我们说这个当这个胆囊切除之后啊，它我们说这个胆管啊，可能会代偿性的啊，稍微增大一些啊，增粗一些。比方说正常胆管，我们是说这个4毫米、5毫米啊，那么它在这个旁边呢，有可能会增粗一些，形成一个小小的类似胆囊的这种代偿这个改变啊，它能稍许存入胆汁，但是存的胆汁很有限，它不像我们正常胆囊这种功能，所以我们说这个它有没有代偿这个机制啊，这是不确定的。所以说，胆囊是我们啊五脏六腑啊其中六腑之一。它有它的这个功能啊，胆主决策，胆为将军之官，它肯定是有它的作用的。所以我们说，在治疗胆囊结石、胆囊炎症的时候，尽量能保胆啊就要保胆啊，通过中药啊疏肝利胆、化食排食啊，那么我们把这个结石啊排出去啊，把胆囊保住，这是最好的治疗方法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啊，如果你有类似问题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